种地的话，很多人会分别为玻璃种啊，或者是高冰种。详细介绍名称、产地，想看什么角度，统统秀给你。靠着直播带动买气，张先生的珠宝玉石店一个月业绩百万起跳。本身我是鉴定师，我是用我自己的一个鉴定的一个经验，好、去跟客户分享了我一些东西，那客户慢慢信任我啊。我才会有一个固定的客户群。还没有网络直播的时候，我们的营业的一个品项可能一个月几十件，哦，那现在我们用直播的话，一天有可能就是数十件。它是侧边拉链，一套接着一套，不同身形的女孩帮你搭配试穿。女装卖家 Amy 定期请 model 上直播介绍当季衣服，但女装市场竞争激烈，要冲出重围，靠的就是差异性。真的还是我们卖家的独特的挑货眼光，每天都有的话，让它成为一种习惯，所以做出一点就是你要最快速的东西，你其实就找我们。这样子，对，尽可能做出以传统的一些可能女装产业没办法做到的一些快速啊这些部分。花了一二十分钟跟他聊了一下，建议他这个隔天早上起来他就下单了哦。聊起拍卖经验，侃侃而谈的 Lilian， 17年前跟着拍卖平台起家，靠着低价策略，第十年就开出第一家实体店面，现在北中南坐拥5家，成功从网路攻进马路。他其实是考验卖家的客服能力，其实你越快速回答，他下单几率越高。开学季的时候，一天出掉100-200张的乳胶床垫，我们那天出到半夜。原来直播拍卖背后要付出的努力还真不少。东森财经新闻，林玲、黄福祥，台北报道。